静心念诵嗯，就能使一元体显像，就能升华一元体。因为嗯这个音符就是一元体的表实性的符号在听觉里边的投射。当你念嗯，念到不念而念，念而不念，念念相续，念念不断的时候，一元体的状态就能显现出来，呈现出虚或玲珑，清澈透通，纯净无杂，能应能应。它的具体体用就是良知良能，它无在无不在，无用无不用，无有无不有，无能无不能，无知无不知，无应无不应。它就是我们自身的主人，主宰我们的生命活动。我们日用觉不到它，就由于我们的偏执阻碍它，使它不能显现。念嗯就能使它显现，就能使它得到升华，使它里面的灵、灵知、灵能显现出来。这个灵知、灵能和我们人体里面的气，或者和大自然界的气结合到一起，它就是混元灵气了。这个混元灵气威力无穷，无微不入，无大不容，无远不到，无高不登，无物不化，无形不成，无能不转，无能不生，无坚不摧，无碍不通，无毒不解，无病不平，无怨不满，无求不应，无灾不克，无事不灵。它所以灵，就是由于身体里面的这个灵知灵能，这个根本的自身的灵，灵体灵用。这个灵，它是人体之灵，它是宇宙之灵，对，人是宇宙灵，它是宇宙发展的巅峰，这个巅峰又是在宇宙之中。在宇宙中，这个灵就和它互相通融。所以我们讲天地仁义，天包括了太阳系、银河系、宇宙，这里边的物质和它的混元气。地就是地球，包括了地球万事万物的混元气和它的物质。人就是人自身了，有我们的躯体混元气、脏真混元气、脑元体混元气、一元体混元气，它当中是它的随和灵源。
宇宙的发展到最高峰，到现在到了人的一元体里边有灵元，这是从原始浑元气一直贯穿混化而来。一元体的灵元它又到了巅峰了，又和原始浑元气成了一个螺旋式的上升，因此它又能够穿通宇宙各层物质，恢复到这个原始浑元气。这样我们就能够更好的把自身融融于大自然。我们讲天地人义，双融灵魂。这个体时空整体，无论任何层次，它都是互相交融、互相收摄，成兼容的。只是我们人的一元体有了主动性，它就能够和自然界的各层浑元气交融混化。它有随意性，它有选择性。你和哪层次物质相结合，它就在那里进行混化，直到得到强化。我们要经常的体察这种一元体和万事万物浑元气呈现交融的这种状态。由于它是兼容的，在每一个地方，在每一个处所，在人体里边每一个部分，它都包含着这不同层次的浑元气交融的状态。我们可以认真的体察，从一元体到人体，到地球万物，到太阳系，到银河系，到宇宙，也可以从无限的宇宙返回到银河系，返回到太阳系，返回到地球，返回到人自身，又从人自身返回我们的一元体。这样反复的体察，反复的作意，就使得我们这个人就和大自然的气融通了，融化了。我们人就在这气中，就在灵气中，灵气也就在身中，灵气就在心中。我们讲整体的口诀的时候，能说形同于顶，气摄于心，天地人义，双灵融婚。这个双就是我们时空整体的体，那个灵就是它的用，这融合的融就是那个体和万物浑元气相融合。当融合以后又形成一个大的浑元整体，就称之为昏。所以我们要时常的把身体和万物，把这个形通透开，使它从气的细微的层面融合起来。这个过程，体是融，是融合，那个用就是通。我们讲双灵融通，或叫做双融灵通。当通透之后，融合混化之后，又成了大的浑元整体，所以又叫做双融灵魂。当它简单的用，简单的其他这个体，它又是浑元整体是合一的。
我们管它称为一个枢，就是时空整体。但人的一元体也是这个枢，也是这个整体，我们叫它是个嗯，所以我们叫念枢融灵通，完了嗯。更可以念枢融灵魂，念这个嗯，可以是短声念，尤其是没有体察到一元体的时候，短声念效果更好一些。进了一元体可以慢声念，念慢的，嗯嗯，所以对这个嗯可以反复的念，从声念到默念，从默念最后到心念，